西大风云之老人都去哪儿了啊？老头老太太们，这个话要从哪儿说起呢？我得强调一下哈，我私信里呢有这么一群人。就是这群人呢，你说他们是做题家也好，或者是游戏玩多了入脑也好，他听完我的直播啊，就是他也听进去了，或者说他听进去一部分，但本质上还是油盐不进。怎么个概念呢？啊，就他认为西大是一个什么东西呢？就是他认为西大是一个难度非常高的 ARPG 或者 RPG 游戏。啊，角色扮演游戏或者 MMORPG 啊，就在他的眼里，就是美国这个副本或者这个游戏难度很高，但是奖励也很高，所以想在这个地方好好生存呢，需要按照官方攻略一步一步的来啊。只要我按照新罗马或者美国的标准攻略进行，我就能好好的过一辈子啊，我就能享受到一切，我能安享晚年。经常有人跟我说，他说啊，那个我在美国好好工作是吧？信教，好好去教堂，然后尊老爱幼是吧？爱国。然后爱宗教是吧？啊，以美国为荣，好好努力辛苦工作一辈子，是不是就可以版本毕业了啊？是不是就可以安享晚年了？今天就假设你都做到了，好吧？就是我给这些玩游戏入脑，或者是觉得自己是什么高玩的人，模拟一下现实情况啊，在美国能发生什么？就是我们就假设你安安心心、平平安安、爱国爱家、爱宗教、爱上帝，过了一辈子，我们就从你将近退休那一天开始算，好吧？就是你作为一个标准意义上的美利坚人，拥有着美利坚精神的人。你工作了一辈子啊，有 401k 的，比如 401k 是什么？你可以理解为美国人养老退休金，懂吗？我们从一个人啊，完美作为一个美国人进行了他前半生的所有。好，你今天退休了啊，公司里的人给你开完了所有的那种庆祝活动，庆祝你退休。好了，你现在正式退休了啊，并且你领到了第1个月的退休金。来，我们就从这个时候开始，就是你怎么生活。遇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的收入的暴降。比如说什么收入能暴降多少呢？这就是很多中国人不理解的地方。比如说，如果你在上班的时候，你的月薪是1万美元，那么你能领多少退休金呢？啊，不出意外的话，你能领4000。就听好了，和中国不一样的是，你领的退休金是远远逊于你在职的时候的。就是你必须面对的一个铁一般的事实，就是不管你在单位里面多优秀，也不管你们干过什么，你的工资，你的退休金只有你在职工资的40%。请听好，你月薪1万美元，你才能领4000。如果你的月薪退休的时候只有5000呢？很不幸，那你的退休工资就只有2000了。你们能理解什么概念吗？就是你的生活水平立刻就维持不住了。好了，你的第1个月的退休金领到手了，账单也寄过来了。不要忘了，你年轻的时候买的那套房子，在你幸运的情况下，这个房子已经涨了20-30年了。今年的房产税你准备怎么交呢？啊，虽然它是一套你已经还完贷款的房子了，请问你怎么准备付房产税？你准备怎么付物业费？你准备怎么付保险、车贷、车险？这些问题都需要你回答。就是你面临的第一个问题就是我操，我的体面维持不住了，所以你很快就会进入美国老人的第一阶段，就是应付自己猛烈下跌的生活质量。这个时候就有聪明的老哥老姐们知道，哎，我把房子卖了不就行了吗？我去便宜地方再买一套房子。对了，你看你也没有超出美国人的设计范围。是的，这就是绝大多数美国老年人的现状，就是当他们退休的那一刻起，请听好，是当他们退休的那一刻起，他们就维持不住自己现有阶级的生活了。尤其是多数美国人是没有存款的，而他的房子又有房产税，他最大的可能就是把自己现阶段住的这个房子卖掉，已经涨了30年的房子卖掉，换成一个更小的、更偏的，或者是更穷地区的房子。你的资产就进行了第一轮出清，请听好了，这是第一轮啊。那么一般美国人的选择是什么呢？他为了不脱离熟悉的环境，或者是想尽量勉强维持，他会把自己之前住的大房子换成相邻社区或者是同一座城市更小的房子、更差的房子。请听好，这种失落几乎是所有美国人必须品尝的。只要你不是资本家，就是你的阶级会滑落一大块。和什么都无关，就是美国就是这么个国家，你就是会滑落一大块，就是从理论上讲，你的生活质量会滑落60%，懂吗？就是他哪怕什么坏事都没干呢，你就已经付不起了。那有人说，我除了卖房，我不想卖这个房子，我还想维持这个体面，我对这个房子有感情，我住了几十年了，我不想放弃。哎，行，那怎么办呢？你再回去上班呗，对吧？虽然你退休了，你只是在这家公司退休了，你再去别的地方上班呗，啊。
就实际上你没有退休，你又投入了新一轮的工作，只不过你的新职业生涯是从你68岁，美国是68岁退休啊。美国倒是不会嫌弃你岁数大啊，也能工作，只要你安全自负就行了。那有时候那新工作会怎么办呢？由于你岁数太大了，你去干一些体力活，他大概率是不会给你买保险的。你要和那些年轻的老墨们竞争，比如说什么站岗啊、举牌子啊、扫地啊这些活，只要你喝得出来是吧？万一没准有哪个老板他不用老墨，脑子抽用你这个美国老头呢或者老太太呢是吧？万一呢对不对？那多好啊万一人家心善呢是吧？这不就把你给救了吗？你只有两条路，一要么接受现状，承受自己猛烈下跌的生活，要么就接着滚回去工作。除此之外，你没有什么选择。有人说，那还有别的选择吗？还有，就是滚蛋，就是卷铺盖卷滚。怎么滚呢？就是从美国这个国家滚，把美国的资产卖掉，跑到别的国家去养老。有人说美国资产卖了，对，就是你为这个国家贡献了一辈子，你要接受自己像一条狗一样被撵出去这是第一轮出清要么接受阶级滑落，要么继续当奴才打工，要不然就是从这个国家滚蛋。就这3条，对，就是你为美国贡献了一辈子，作为一个普通人，你的出路就仨，你没有其他出路。这是第一阶段，请听好这是第一阶段，就是这个阶段你还没有失去行动力，你还没有失去劳动力，你的生理指标还算相对正常感谢我到这儿。那孩子可以帮忙吗？很不幸不可以，就是我说就是那自己是生养的儿子女儿不能帮自己吗？很抱歉，美国作为一个亲情很淡漠的国家，孩子们是不会来帮你的。但有人说不对出于纯粹的利益导向的考量，孩子哪怕将来想继承我的东西，他来帮我一把不是正常的吗？抱歉，你这辈子到最后剩不下什么钱继承给你的孩子。你还没有听完，你只是刚刚退休还没有丧失劳动力的一个老头老太太罢了。这个时候的你还稍微有价值，除非你现在去死，把你的东西给你的孩子，你的孩子可能还收折扣，以后还能收一部分你的资产。你听我说完你就知道，等到最后阶段的时候，你几乎什么都不剩第一阶段，那人说我爱美国，我不想从美国离开，是吧？我也不想阶级滑落的特别厉害我虽然想换房子，但是我还是想在附近的小区相同的阶级买一个更小的，我再出去打一份工行不行？对了，这是很多美国人的折中选择，就是为了让自己稍微再那么体面一点，不让自己阶级滑落太多，他们会选择卖房，买一个稍微小一点的，房价稍微便宜一点的社区然后自己再打一部分工哪怕60岁68岁了出去再打一份工维持一下这种程度的体面。这就是你就正式进入第二阶段，就是阶级滑落了，退休了以后仍然要工作。对的。那有人说这个阶段会能攒下钱吗？攒不下钱，为什么？你的岁数大了，哪怕你没有重大疾病，你身上的慢性病一个也不少，你的保险费很贵，你吃的药很多也不便宜，明白吗？那有人说第二阶段有什么特点呢？第二阶段就是房子换了，买了一个便宜的，住的不如之前，自己仍然要出去打工。那么第二阶段经常就是出去开什么呢？开滴滴。在美国的留学生尤其是在一些大城市的留学生你们有没有这么一种感觉？你有的时候会发现自己明明没花几个钱打到了一辆滴滴，这个车明明很好，这个老头呢老太太呢谈吐也很得体一看就是高知，一看就是曾经是个很体面职业的老头老太太，也出外跑滴滴。很正常，就是你在美国，尤其是大城市你经常能遇上这样的滴滴，就是一坐这个车，你就会发现第一感觉，我操，这是我花了这个钱能坐的车吗？这个车这么好就是你会有一种很惊讶的感觉，说老大爷你怎么也出来就是开滴滴，懂吗？你看有的老哥说难怪对吧？就是这种人在中国就只会在公园里面下象棋，或者是在村口晒太阳。这种老头懂吗？就是开个挺好的车出来跑滴滴的老头老太太，在美国的大城市特别常见，谈吐得体。我就打过很多次这样的车一问前波音的管理层，一问微软的，这个一问那个蒸汽的是 Steam 的一看岁数就是一个老头或者一个老太太，谈吐非常得体一问这个是机械工程师波音的，哎呀这个您怎么也出来开滴滴了？就是老头非常直爽就是很简单，钱不够花。有人说管理层不能返聘吗？你猜波音1年要退休多少老头老太太？人人都能返聘吗？兄弟，有人说微软高管都缺钱吗？你住在什么阶级就要维持什么阶级的体面，他们没有存款，知道吗？有人说 G 胖也不错，那请问 G 胖的身份是资本家呢，还是你的邻居贴心老大爷呀？你不管 G 胖看着怎么和善，他也是个资本家，懂吗？人家多强的老爷可以摆脱这个命运，资本家，除非你是资本家，你不是资本家不行的还有我得跟大家强调一下，就是我之前跟大家说过，在美国就是你有各种科研
捐杂税要交，就是苛捐杂税还有一个很恐怖的地方，就是会看人下菜碟。你老了以后，这些苛捐杂税不会随着你对国家做的贡献越多而减少，它是会增加的。就是你岁数大了，你的保险会涨，你的医药费会涨。请听好，就是不是因为你的病多了所以你的医药费高了，不是，单纯是因为你的岁数大了。你年轻的时候吃这个药是5块钱一粒儿，你岁数大了吃这个药就是8块钱10块钱一粒儿，这是一模一样的药。为什么？就是你岁数大了，你对寿命的渴望比小年轻的要强，我涨价你也会吃，明白吗？就是不会因为你岁数大所以应该给你更多的保障，不是的，只要你岁数大了，你的医疗成本会被成比例成倍的放大，懂吗？对，就是你老了以后，美国对于你的压迫实际上是在增加的。为什么叫中焉之时？有时候呢，这种加速不分阶级吗？不分阶级，只要你对生命有渴望，只要你想活着，它对于老年人的压榨和收费都是非常贵的，就是它是加速的，你们懂吗？非常的昂贵。我们接着讲，我说你进入了2阶段，你同时要努力工作的同时，还要面对不断下滑的社会地位。那有人说能不能处理一下？就是有没有人能帮个忙？就是哪怕子女不孝顺是吧？没有孝养父母的概念，那么能不能社会上有什么组织或者国家有什么组织能够帮忙呢？没有。就是他有一大堆组织啊，你先听我说完。我知道有些二狗子、公之洋奴二狗子会攻击我啊，怎么可能？美国有一大堆组织去帮忙，我知道，我也在这些组织待过，我也在这些组织干过，我知道那些慈善组织和那些机构是干嘛的啊！你不用在这攻击我，我就直接明着告诉你，就是屁用没有。我再说一遍，美国那些所谓能够帮助退休人员、孤寡老人的机构和组织都屁用没有。我也不怕被攻击，我也不怕被一些洋奴攻击，我就明确的说，就是屁用没有，就是只收钱不干活，帮不了任何人。有人说不如阿訇管用，对吧？对，很不幸是吧？有些人觉得我好像就偏袒伊斯兰教一样，不是的，我这个人是非常实在的，我看见什么说什么，我很明确的说，就是这些组织人和事儿，就是完全不如阿訇发大饼，完全不如阿訇发大饼，很不幸，这就是我对他们的结论。我在美国底层摸爬滚打这么多年得出的结论就是，他们都是群废物点心，他们都是群狗屎，他们帮不了任何人，完完全全不如阿訇发大饼。有人说第2阶段你还没有失去劳动力，就虽然这个社会上的医药组织、生活组织、各种各样的组织都在压迫你，甚至你的子女都在压迫你，但是你还能维系下来啊！你和你的老公或者和你的老婆还能勉强维持生活。那么紧接着就是生老的阶段已经过去了。病，我这里指的病是什么病呢？大病。你岁数大了嘛，你或者你老婆或者你老公肯定会得大病，这没办法，这是人的生理结构导致的。你作为人一定会生病，尤其是岁数大了，哪怕对于年轻人来说不是大病，对于你来说都是大病。好了，你和你的亲爱的终于有一天很不幸的事情发生了，一次体检过后，你和你的亲爱的发现有一方生了大病，这个时候你的生活就彻底迎来了一个第2阶段的转折，就是你们双方有一个人不能工作了。听好，就是你们双方当中有一个人得了大病不能工作了，连第2阶段的体面也维系不下去了。你的妻子或者你的丈夫还需要一大笔钱看病，而美国人是没有储蓄的。好了，子女不孝顺，不会帮忙，你的老伴又生了大病，他生了病，资金出现缺口，第2套房子的房产税和各种支出也维系不下去了。那么好了，进入第2阶段的斩杀线了，就是你又要卖房，换一个更小的啊，当然取决于你的老伴得了什么病，好吧？如果他得了一些慢性病，不会立刻死亡，但是慢刀折磨，那好了，卖房吧，需要吃昂贵的药物维持生命，就是第2阶段的房你也要卖掉啊，换成一个更小、更破烂、更穷的地方的房子啊，吃着药，你甚至要比年轻的时候更努力的打工，为什么呢？因为你老伴吃的药更昂贵了。我这里算的是你老伴啊，还没算你得病，好吧？就是你甚至要比之前更加努力的工作，维系你老伴的生命。你们换到一个更破更暗的地方，这个时候你们多大呢？大概70多岁了，就是离你退休已经过去10年了，你已经是第2阶段了啊，生老病啊，已经病了。这是你老伴得了慢性病的情况，如果是急性病呢？就嘎嘣一下你老伴死了啊，虽然抢救钱也花了，但是人没救回来，你得到了他人又死了，那这个账单只能寄给你啊。你好了，就是你捧着你老伴的骨灰和一份天价医疗账单压在了你这个70多岁的老头或者老太太身上。有人说为什么不埋了呢？没钱办葬礼，最起码没有钱办一个体面的葬礼，在这个小区里面，所以你们会花钱卖掉这儿的房子，换一个更破烂的地方，在那个更破烂的地方办一个更便宜的葬礼，能不能回血呢？既然自己的老伴死了，但是自己的生活还要继续下去，能把尸体卖给我们，都不火化了，我不火化了，我没有钱给老伴办一个葬礼了，我的房子也要卖了，是吧？给他治病也花了一大笔钱，我该回血了，对吧？我按照攻略
啊，按照美国的官方攻略，把自己辛劳一辈子、为美国贡献了一辈子的老伴儿是吧？把他卖给医学组织、卖给学校、卖掉。这种得了癌症或者得了什么疾病死掉的老人的尸体非常的有研究价值。这些临终的各种数据、生理指标、癌变情况，这种尸体很值钱。就是我有的时候心情不好，就是我们一群人来自不同组织、不同学校、不同单位的人。围绕着这么一具老人的尸体，大家开始开价。就是那个老人死掉，老人另一半也很焦急，他们很希望他们的老伴能够卖一个好价钱，让自己活下去啊！那些想去美国的精美和润人们啊，听好了，哪怕你和你的老婆、你的老公辛辛苦苦给美国工作了一辈子，到这个时候的官方攻略就是把你的另一半卖掉啊！这是官方攻略啊！CDC 的建议是把老伴卖掉，尸体卖掉啊，不让他入土为安啊！听好了吗？这是官方攻略啊！希望到时候你能下这个决心，或者是你下了这个决心。别在网上喷就行。二阶段的结束就是以你或者以你老伴有一方死去为结束，就是他死了，你背了一大笔债务，你要卖房，搬到一个更穷更破的地方。请注意，这个时候你已经70多岁，快80岁了。就是你的老伴死了，你的钱已经不够住什么好房子了，你最后住了一栋非常破败小的公寓啊，买了这么栋公寓也不怎么值钱，对吧？房子越换越小啊，但是呢，你还是要工作，为什么呢？因为以前你们有2个人，现在只有你1个人了啊，就是你终于想起你的儿女来了，你问他们是否可以帮你，他说这样吧，就是你把你的东西都卖了，我们送你进养老院，你的东西就都给我们吧，就是我们是不会照顾你的，让养老院照顾你吧。你想了想，你自己的年龄快80岁了，很多用人单位实在是不敢用自己了，自己的生理指标也确实是无法支持自己一个人单独生活了啊！你终于在你70岁将近80岁的这个时候，卖掉了自己的房子，卖掉了自己的车子，卖掉了自己的一切，让自己的子女成为了自己的监护人，因为自己失去完全民事行为能力了，自己花钱把自己送进养老院。这个时候就是看你剩多少钱了，你剩的钱越多，养老院才能照顾你。你本质上还是在自己养自己，因为你还有退休金嘛啊！你要说子女怎么这么绝情？因为你本身也给不到他什么，你的房子、你的一切资产要收45%到55%的房产，就是遗产税。就是你挣了100万，你有100万的资产，在不折价的情况下，你的儿子或者你的女儿只能收到40万、45万到50万左右，懂吗？你说那子女为什么不照顾呢？首先，你的子女在他们18岁的时候就已经按照你学来的美国价值观把他们撵出家门了。所以心情是很淡漠的，你这个时候指望孩子给你养老是不切实际的，对吧？符合美国的价值观嘛，对吧？这是和一些人说的啊，就觉得美国的价值观有多好是吧？年纪轻轻把自己的孩子撵出去自生自灭了，对吧？你不是不喜欢儒家礼法吗？你不是不喜欢孝道吗？你不是相信个人意志吗？那是吧？那你相信呗。相信是吧？相信的力量，好吧啊，那很相信了，兄弟们，那很相信了，懂吗？我告诉你，像红脖子老哥这种人是绝对的少数。我愿意帮红脖子老哥很大程度上是因为他们还保守了非常传统的价值观。我帮他们是因为他的3观和我相近，就是对吗？你做了完全符合美式价值观的事吗？这不就是你追求的吗？对吧？这不就是某些私信我的人这辈子追求的吗？追求一个自由民主、自我奋斗的价值观是吧？相信社达啊，你不能说你岁数大了就不信了吧？就是我知道有些人的脑子是吧？自我以下阶级分明，自我以上人人平等，就是双标的很。你不能年轻的时候相信资本主义，年老了之后相信社会主义吧？对吧？不能这么玩吧？对吧？你不能说我岁数大了我就想要社会主义了啊！我岁数小的时候要资本主义，你咋这么牛逼呢？什么好处都让你挑着了，对吧？就是有人说你怎么这么老古板？我宁可老古板一点，就是只要我爹在，哪怕我岁数大了，我也往那一跪给我爹洗脚，因为有一天我知道我岁数大了，我需要我的子女给我洗脚。就是我不管现在我多像董卓身强力壮，我都有衰败的那一天，这是碳基生命不可避免的，懂吗？就是我遵循古老的传统，服务于我的父母，我也需要我的子女遵循古老的传统，服务于我。没有什么，我就是这点很古板，我宁可古板，懂吗？就是第2阶段还有没有别的抢救措施呢？有，你老伴不是生病了吗？你不是没钱看吗？你可以心狠一狠，是吧？在他生病的时候，实际上就有医疗财团来找你，哎呀，我们在试验新药，正好是他这个病的新药，你们要不要试一试啊？我们免费给他治啊，不需要你花钱，就是他可能需要忍受一些并发症和不良副作用啊，但是我会报销医疗费的啊，就看
看你了，看看你的心有多狠，愿不愿意把自己的老伴送去做实验，反正他躺在床上了，对吧？如果你觉得啊生死由天，对吧？不希望老伴再遭这个罪了，活就活，死就死。但是有的人就说，哎呀，老伴你死的有价值一点嘛，你临死之前对家里做点贡献吧，我们拿你去吃药了，没准我们还能赚一笔啊！就是看你喽，看看这个和你同床共枕了几十年的人，你对他是什么态度啊？啊，看看你的心有多狠了，对吧？有小白鼠就有老白鼠，是吧？把他怎么办？你准备把他怎么办，对吧？还需要我说的更地狱一点吗？你说活体实验行吗？在美国是可以的，这就是美国啊，要不要嘛？你就说你要不要钱嘛？啊，就说那老伴治死了怎么办？治死赔你一笔钱啊，对吧？你不要以为这是好多人私信我，就是我一说王伟恒是吧？甜甜圈吃药。这群傻逼就回我啊，美国人不会的啊，那是润人。我对这些人也没什么好说的，好吧？有时候万一吃药治好了咋办？那你可以赌嘛，他要做50万次人体实验，万一轮着你了呢？就你万一轮上了呢，是吧？那不就跟送自己老伴去参加生死大乐透一样吗？玩俄罗斯轮盘赌吗？那你想赌就是呗。那你看，这不就有人说吗？万一治好了呢？那赌呗。万一治好还能拿到钱吗？治好了就治疗本身免费了，好吧？这治好了，这最起码治疗它免费啊！该说不说，何该人家医疗发达是吧？我这么说，他很多时候根本就不是拿你去治病，他是在给你身上试验数据，他们也不一定非得是实验的是你现在得的这个病的数据，他要测的是并发症混合情况下产生的数据，他会让你得点别的病，你是拿来给有钱人的治疗方案垫底的。这是第2阶段结束，第3阶段是吧？就是你可以抱着自己的老伴的骨灰是吧，在那个破旧的小公寓里面熬，有一天算一天，熬着等死，要不然被自己的子女送去养老院啊。有良心的子女呢，过节还来看看你；没良心的子女呢，就已经把你扔在那儿自生自灭了，好吧？就这么简单。没办法，这就是美国，这就是美利坚。那第3阶段生老病啊，病就是如果你没有进，我们先说你没有进这个养老院，你自己生病了，你自己病的受不了了。对吧？那基本上就是自己在家里等死，有一天过一天，是吧？你可以抱着你老伴的骨灰啊，在那个破旧的公寓楼里面，是吧？天天嘴里念叨着一些东西啊。如果你的那个幸福那个退休金还够付公寓的租金的话，你还能撑下去。如果像疫情以后的美国这种物价大涨，你又付不起公寓的租金了，那么你大概率会带着你老伴的骨灰，带着一身病啊，被出清出去，成为街头的流浪汉，然后就不知道哪天就到我手里了啊！当然你也不必担心，那你说如果进了养老院呢？啊，进了养老院就是你抱着你的老伴是的骨灰，然后被护工抽嘴巴子，死了以后，他儿女把你的尸体一卖是吧，也到我手里。啊，就是如果从结果看，反正都是到我手里，区别也不是很大，是吧？啊，你既然做美国人呢，就是都可以，就是这辈子体验这种，下辈子体验下一种，都试试呗。啊，打出不同的剧情线来。啊，反正都到我手里，好吧？就是啊，当然了，你可以祈祷18岁被你赶出家门的儿女们良心发现，给你办个葬礼，是吧？你也有可能和你的老伴终于合葬在了一处啊，这已经是你最好的归宿了啊，也不差，好吧？也不差。万一你的儿女是吧，浪子回头了，虽然你18岁把他赶出去了啊，但是他良心发现，万一他救了你呢？啊，万一呢，是吧？咱这人不都活个指望吗？啊，对吧？那还有隐藏结局，对，就指望自己儿女良心发现。有时候那在实验室就死了呢，在实验室死了，等到医疗公司用完了也是甩我们，你还是得落我手里。啊，人要有梦想，万一呢，是吧？比方说日克与莫蒂玩模拟人生老了也来工作，正常啊。有时候那看不到全结局怎么办？嗨，你看这不当年的祝福叫什么啊？这说下辈子美利坚是吧？啊，是吧？啊，那你看，是吧？你先生生世世美利坚嘛，是吧？哎呀，多凹几个结局，多好，是吧？啊，还有就转世美利坚以后，请无缝衔接我的小天使降临新罗马那一期，好吧？啊，请无缝衔接那一期啊，小天使降临新罗马，好吧？就是多周目速通，可能也不用你多周目长到老头这个阶段，是吧？上一辈子是老头阶段、斩杀阶段，下一阶段是起步阶段，是吧？搁这刷成就呢，你知道吗？对，还有小天使毒宝宝结局，那你看必须的嘛。有人说那有没有其他的出路呢？美国老年人就完全没活路吗？有跑路。就是不要什么狗屁美国价值观，不要当什么老美良民，就是跑路。我告诉你，最正确的操作，退休的那一刻起就卖掉自己在美国的所有资产，拿着一笔钱跑到别的国家去生活，就是不要遵守什么美式价值观。这也是多数美国人的选择。你上海有很多是吧？上海的老哥，我问你们见没见过这样的老头老太太啊？一问就是中国这儿不好那儿不好啊，高高夭夭的是吧？在中国享受一圈什么都不好，一问哪儿好？美国好。
是吧？然后一问，那你咋不回去呢？不说话，然后转头就是中国这儿不好那儿不好。一问没有中国身份啊，在美国工作了一辈子，辛辛苦苦一辈子，最后被逼着卖房卖车啊，儿女也不管他们，没办法跑回中国了。那嘴硬的一批，北上广深这样的老头老太太特别多，对吧？有没有在北上广深的老哥们跟我说一下，这样的人多不多？我见过都不少。110可能少一点，但是310绝对多啊，小嘴倍儿硬。对，我跟很多人说一下，不管多嘴硬的论人，第一次对美国产生失望，从来都是在医疗体系里面，就只能说美国的医疗体系从不让人失望，懂吗？还有啊，我要讲一个更地狱的事情啊！有的老哥说，我辛辛苦苦在美国工作了一辈子，能不能有个好结局？不会的。你们见过老赌鬼吗？就是一辈子洁身自好的人，到了老了得了一场大病，医生不给看，告诉你回去吃强化剂。就是你都已经退休了，洁身自好了一辈子，在你退休之后生了重病以后，染上毒瘾，染上强化剂。你们知道美国有多地狱吗？那些想去美国的人，想给美国兢兢业业工作一辈子的人，你们记着，如果你的三观是在中国形成的，那么你们受到的最大冲击就是当你退休以后啊，你会发现最恐怖的事情就是你洁身自好一辈子，按照攻略了一辈子，人家一个热补丁你就记了，嗑药没挺过去呢，也找我报道啊，兄弟，你岁数大了嗑药没挺过去，气死了啊！这我给你兜底啊，送我这儿了啊！你别乐，我们用完你的尸体啊，用完你的高达，还给你办个葬礼呢，我们可是好人，好吧？你不要以为我们心不善，哎老你手里没好，你想啥呢？你自己都办不起葬礼，我们给你办葬礼，好吧？我们多心善啊，是吧？有人说他怎么都落你手里了？那你看，你们这种在美国被人当作路边一条的野狗，还想和老爷们葬在一块儿吗？你不就得落我手里吗？啊，怎么着？你不服啊？有人说那就没有什么好结局吗？有啊，有好结局，就是你一步错都不能出，而且你多多少少得成为一个小资本家以后，你才有可能养老。啊，就是你得学中国传统那一套，就是你不能当美国人，你只有在美国当一个中国人，哪怕你的身份证已经变成美国的了，那我抱歉，我还是劝你好好当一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而且是恪守中国传统价值观的中国人啊，好好对你的孩子，让他们好好成长，让他们给你养老送终。就这么简单。有人说怎么在美国也过一个相对完整的晚年，就是好好对你的孩子，发扬你作为一个中国人的传统基因啊，就是别当什么狗屁美国人，好吧？啊，有人说这种人有机会吗？也许呢，没准有呗。啊，就是说白了，在美国学美国人的，想当真正美国人的都没了。都记了，都完犊子了啊！堂堂正正的当个中国人的都有好结果，本质上是中国精神文明建设战胜美国精神文明建设。中国传承下来的古老优秀传统，就是比美国这个没文化的大老粗强得多啊！就是那种纯正的精美，你最后一定会死得很惨，尤其是你作为一个普通人。